那这一期呢，医药美食开箱 Part 1，我们就来开箱本地美食。那是什么 Bento， 5块9而已。这个阿萨姆拉萨鱼蛋，它汤头比刚刚碗阿萨姆拉萨看起来浓郁很多它鱼蛋超级大粒的。哎呀，我们吃一口啊。Hello， 大家好，我是 GN 陈嘉燕，不是 G， 不是 Jenny， 是 GN。相信大家呢，对于 supermarket 来 Aeon 啊、Tesco 啊、Giant Grocer 啊，一点都不陌生吧？因为总感觉一定有一间哦，在你家附近而已，非常的方便，而且价钱一点都不高。之前呢有看我影片的话呢，就应该知道我介绍过 Tesco 的食品，还没有看的话，快点去看啊！而这一期呢，就到了 Aeon， 不懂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啦？其实 Aeon 哦有很多食品可以选择的，就有炸鸡啊、hot dog 啊、nugget 啊等等。可是很奇怪哦，每次想到肚子饿啊，要吃东西啊，首选哦都一定不会是 Aeon， 为什么呢？Belum try belum tahu， 所以我今天就来开箱 Aeon 美食，到底有什么好吃的，有什么值得买的，看下去你就知道了。Aeon 美食呢，通常分为几个种类，就包括了什么日本餐啊、本地的啊、西餐啊等等。那这一期呢，Aeon 美食开箱 Part 1，我们就来开箱本地美食。我个人非常期待这一期，因为每次一去 Aeon 还没有看到档口啊，我远远就会闻到那股阿萨姆拉萨的味道。那就这一档啦 ，Di Laksa。你只要远远一看到一个黄色的招牌，对，没错，那就是 Di Laksa 了。Di Laksa 的选择没有很多，就包括了这个阿萨姆拉萨、Rojak 啊，还有一个呢很像咖喱鱼蛋的，但不是泡在咖喱汤头里面，是鱼蛋呢泡在阿萨姆拉萨汤汁里面，是不是很特别呢？我们来 try 口啊汤底啊。它汤头呢有满满这个鱼香味哦，可是汤头不会讲很酸，也不会辣我觉得完全没有辣度在里面。只要打面线，它面很 Q， 咬起来超级爽口。这一碗真的很适合像我这种不是很重口味，可是又想吃酸酸辣辣甜甜的汤头。来，我们 try 一下 Di Laksa 的另外一样食物这个阿萨姆拉萨鱼蛋，它汤头比刚刚碗阿萨姆拉萨看起来浓郁很多它鱼蛋超级大粒的。哎呀，我们吃一口啊。它是炸过的是吗？然后你们看它里面也是有蒸到进里面的嘞，所以呢，它不只是外面有味道而已它里面也是有这个阿萨姆拉萨的味道的，超级入味的，这超级推荐。好，下一样。其实呢 ，local food 呢，除了阿萨姆拉萨可以选择之外，也有很多 bento 可以选择的。话不多说，我们先来吃一个国民美食，那是什么 bento？ 看起来分量很大而这个 bento 要多少钱呢？只需要5块9而已5块9，算蛮便宜来，我们来 try 一下那是什么的灵魂酱料 sambal。哇，有点辣，难怪这沙巴给那么少可是真的很赞，它沙巴真的很赞。来，我们 try 它这个饭那西人嘛，那西嘛，饭也很重要的嘛，对不对？它这个饭不是属于那种很浓的椰浆味的，它这种淡淡的椰浆味而已。来呀，吃一下这块那么大块的鸡，这鸡真的很够大块sorry。来呀，哇塞，看到吗，各位，超大块的。这个鸡它是有腌制过的，所以它很够味，而且它那个皮有点脆脆的那样口感就丰富很多，真的很赞。而且5块9有饭有三巴有鸡蛋，有个那么大口的鸡真的很划算。好，下一样。来，下一样呢，我们就 try 这个nasi lemak 的亲戚 ayam penyet。来，我们猜那么大块的 ayam penyet 多少钱？噔噔，答案只需要10块9。哇，很抵这样子。它鸡腿超级无敌大，你懂吗？你看它鸡腿，这个sambal跟刚刚我吃的那个nasi lemak sambal不一样的这个呢是 special for ayam penyet saja。哇，它鸡真的很大块 ，bro， 你们看，超级无敌大块的。它鸡腿很滑嫩而且这个鸡是有烤过的，所以它那一股烤过才有的独特味道。好，下一个。
好的，吃了2款鸡肉便当呢，是时候来吃一点海鲜。而今天的海鲜呢，就选择了这一款鱼肉便当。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bento 有一条那么大条的鱼，只需要12块90cent，我觉得也是可以接受啦这个价钱，因为我觉得哦，这个 bento 如果是在日本餐里面吃到的话，绝对不止这个价钱。它好像有少少的鱼腥味哦。哎，它很贴心耶，它把这个骨头去了给你耶，所以是没有骨头的。来，我们吃一下鱼肉啊。吃的话呢，可以接受，就没有闻起来那么的腥，而且因为是沙巴 fish 嘛，所以它这个鱼香味、奶香味蛮足的。OK， 那我觉得吃起来算是 OK 的，而且哦，这个 teriyaki sauce 恰到好处哎。好，下一样。好的，吃完这个 bento 过后呢，怎么可以少得了 sandwich 这个主食呢？哎，你们看一下，超诱人的，它价钱只需要3块9。哎，而且它的面包哦，上面有烤过的，有点脆脆的感觉的。鸡蛋蛋黄超漂亮的，这种流沙蛋黄的感觉，哇，吃起来超酥超滑。而且有这青菜的搭配呢，就很爽口，不会那么容易腻，哇，很香啊！这个其实很多这种 sandwich 外表看起来就很满啊，但里面是空的。我们看一下这款啊，会不会骗了我们的感情呢？哎，没有哎，其实里面真是满满的鸡蛋哎，所以各位知道了吧？以后是 sandwich 呢，不一定只可以到 Family Mart 购买哦，一样也有很好吃的 sandwich 哦。据我所知呢，很多上班族哦都喜欢去医院买 bento 来吃。如果呢你们是在关店前1到2个小时去买的话，它哦会有28%、38%，甚至58%的折扣哦，是不是很贼嘞？然后这个时候呢，就会有人问我会不会买到不新鲜的便当啊？嘿嘿，不用担心，好像这个 Ayam Penyet 这个 bento 呢，它是2月24号10点45分制作的，所以呢你一定要在2月25号10点45分前吃完，嘿嘿，那么 specific 的时间告诉你了，是不是很贴心呢？好啦，今天到我选出 CP 值最高、最好吃的美食是哪一样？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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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桑拉萨，因为价钱很合理啦，而且哦分量非常的大，最主要哦，我觉得它的味道哦一点都不输比内的阿桑拉萨，医药美食真的让我刮目相看。那当然啦，如果你去比较大间的医院那就更加多选择给你啦。好了，这一期呢医药美食开箱到这边就结束了。那如果呢你还想看我开箱什么医药美食的话呢，千万不要错过下一集哦。我们下一集见，拜拜。Oh no! Oh no! Oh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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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噔噔噔噔，鸡蛋 sandwich bento。It's not bento. OK, sorry. 10块9吃饱饱，哪里找医院找？哇，果然聪明伶俐。